来，我走在他前面，我顶着，你帮我回血。来着，放开，喂，给他冲着，再带我们滚他啦！啊，你们玩两这样子，想好了一个空包都给他打败啊？没有。兄弟，我是我爸，我是一直，我是 Plan。今天玩什么？今天我们来踢乱斗足球，中心舞台的地图啊。对了，这张地图呢，就是四周都是草的，一个框框架，一开场就是直接进草丛了的。所以在这里呢，我就选择一个吉恩啊，可以负责来探草丛的。哦，漂亮。这样子我就选择一个仙人掌，也是探草丛，并且我是负责磨低人家血量的。哦，所以你们两个都负责探草丛的，这样子我就要有一些别的责任了哦。别的责任了啊？责任。我是要负责进球的、哦、啊！我就选择一个法兰克了。你是负责被人家打那个吧？就是去进球的。作为一个充电宝的存在啊，也是充我们家的分数。哦，可以啊，挺着些，没有啊。对了，法兰克在那里就是一个大大的神奇蛋，然后也有一个阴空的，算是去进攻还有控制敌人的，没有错。对了，那我们就来试一下看这个组合到底行不行吧。Let's go。好了喂，这里来了一个莫迪斯，还有个奔腾，奔腾就躲后面吗？有一个警长科尔特嘞，警长科尔特啊，不用紧，我们有一个仙人掌啊，警长打仙人掌，好，好像你有可比性哦，那个有啊，警长跟仙人掌哦，都是掌哦，很溜吗？这个是飞龙跟少妇的比喻，这样，两个蛮远的，来，大招开，右边来。可以漂亮，漂亮就是这样。我还想找人刷大，但是他离我太远了。不用紧，现在我要自己不要找一个，不要找了。他可他好像进到一球先拿下那个勇士来先。OK， 我有到他了先。哎，闪现过来了，喂，头痛。刚才有看到人你说六血，这可是哇，过分了，刷到。不用紧，可以，这边过来干掉他了。现在2-2情况来，来亏你左仙人掌一个下去。一个逼炸就下去了，这样子吧。逼炸，你们两个都是他的菜，他们都在一起呢，就把他当成了菜。哦，惨了，两套包了56血，三阶分身是很远哦。中啊，三阶分身灭了，变二阶了，对，变二阶了。让他单一来准备啊 ，OK， 来。加死他！哎，一直打不踢死，哎，莫踢。可以你这个第一次来着啊 ？OK， 我看到了，可以，我挡不下了，我退，最后一次了，很珍贵了，这一次的珍贵的推，一个人要逼前去哦，他等到队友来，哎，小队长前去，可以，干掉了 ，OK， 可以，来给我，你看这个 blood 闪现过来了，闪现过来了，哎，他一接我带一星哦，这个本能，哦，这么神奇，一星本能哦，我进了。Hello， 莫迪斯，有耶！快点哦，快点摸！快点，让我这样快点来切你啊 ！No， come on， 过来啊，切我啊！哎呦，这样子啊？当然不是呀，上去吧！哎，赢了，人在后面了，我这边打一下，哎呀，疯掉！还放边抓边替我推呀！直接进一球，这个很漂亮，直接浪费了地雷啊！那地雷也没有掉，对，这样子抓。哎呀，相同的赞助来吧！吉恩抓了我过去，我再推走，大家一起再见。来，相同赞助。哦，我还想着在地线都没有打，原来他这边还有。哎呦，我要死了！哎呦，晕下去哦，传送什么？下面把一子你上来走，靠右走。OK， 右边的那个啊，对，莫迪斯。然后你还有一个拿的，你来呀、啊，你来，我请你吃武装。第三个也下次来了，对，全部下完来了。可以，啊，不过他血量不是很健康啊，我抓出去打他两下，送他两下。抓住，来，我给你。可以。在球在那里啊，在你脚下。如果刚才我又推又什么一大堆东西啊，刚才真的是。
哦，地雷吗？地雷引线的一个，应该没有人带图腾来这边玩。现在是最厉害的了，最强大的引线。哇，每次那些东西都不是最厉害，都是引线人了。一代每一代最强就是他，是吧？是吧？他的宇宙，他的能力之间也是无限大头，又是他。哦，不要不要不要，还好。对，不要再踩到地雷了。Go 小事情，来前进。Let's go。但是我这个血量很不行哦，抓过来一起。可以。哇，再来了。哦，不是他死就我死了。第一线生存哦，不是他死就是我。一直锁莫提，不要上当，是锁着他。可以，他锁我，我们已经分了，我们已经换过去。来，然后我可以救他，不下去大招地了。哎，为什么你不打？我死了，没问题，小心一点，不要拉那个球，不敢拉球。哦，拉你球哦！没有，没问题，小事情。三十秒，完了，锁一波。到我来啊！你看我在这边了。不要上那种，只是磨啊。对，磨着一下，两下，三下，喂，可以。我来大招！哇！大招！好，打吹风面前。哦，吹不要掉。我看看天气血哦，好失望。哎，不用紧，先升八秒。然后刚刚好开门，然后我们就一脚踢进去。OK， 来啊！啊，一开门我们就踢进去。来，要来了，不来要表演了。OK， 踢得漂亮。好落会，哇，这个打大汉的朋友小心小小哦。有啊，一个厉害打大汉的，一个是大汉来的。没问题，一泽仙人仔是很厉害打大汉的。对了，而且我要帮，对了，而且我是一个小汉，可以，没问题。所以骄傲啦，你是个小汉。对了，小汉不过爆发够的，够力的。够力的脚汉呀、啊！哦，这个很厉害的脚汉。可以、啊。而且他有没有大招呢？看起来，放一个。他们这个波格，看来他算是有的喽。没有，他们这个波格就不是简单。我上去打一打波格先。哎呀，我被晕了。算了，快走。Okay. Hello， 你过来，不要动我的球。哇，拖完了。哦，他大招第一次了。没问题。我还想，可能没有大招，反正还可以玩多一下。嗯，有点难度哦，把那个。来个，哎呀，这个直接撞了，直接撞前来嘛，江八刀，收着，江八刀，对，来，哎呀，来不及是了，哎，你要做吗？小心，来，可以，二三 K， 可以，小心那个，哦，不要给他飞到，他攻击飞很快吗 ？OK， 是的，闪中的哇，啊，闪很多下啊，刚才啊，你看到了，口号叫闪，来，一起。可以，那我去他家了，没问题，来，我走在他前面，我顶着，你帮我回血，来子，快，给他冲着，这个大乌滚啦，啊，你们挖两将酒，想好了一个风暴都给他打败了，没有，是我们打他冲走了，挖了，是啊，他冲走了，他一样回家了，没有错，知道吗？算是可以了，这个风暴。啊，可以了！哦，他来了，来哥，哎，还是冲凉了，哇，还是冲走了，蹲下去，哎，漂亮，蹲两下，哇，灭水刀灭掉了，是吗？第二下灭水刀后面，你像我走了，距离原本是刚好的，对啊，我动了一下呢就不够长啊，有点亏，啊，嘿，那个直接被打掉了，可以，我接住了，我开武装了，哇，我开武装了，我开武装打不死他，凡客你勾引，他就走，抓后面那个漂亮！哎呀，二十秒可以了。等一下，二十秒罢了啊，二十秒机会罢了。来，你要传过来还是？来，大招，中间拿住！哎呀，中间死了，可惜。哦，先了一点出去了，是还好没事。五秒，4秒 ，OK， 到时间，接下来。Hello， 哇，牛哥奶妈，哇，奶妈躲后面了，你看他怎样？他是奶妈的大地盘，每一个都硬成这样的样子。对啊，不用紧，我要找谁打的？不用紧，我抓怪来给你打。可以啊，不要给人家刷钱，改变他的那个。哦，牛哥过去了，你死掉了，应该是会，但是我打乱他们。死掉了，不然我们刚刚没有优势。没有问题啊，是我没有刷到他。哎还好，1-1。喂，我走哇！这个牛哥，嘿嘿，野蛮的牛，耶！干得起来的啦！对，漂亮，所以他才叫做蛮牛。蛮牛，狂牛。啊！你竟然没有开到，你这来指一，我拿着球的，不用紧，还好，啊，一起打掉。
吵啊！我不可以跟他讲，他一直拿着球，我等下我再拉你了吗？是不是？这样就是啊，你讲他也听不到了，不用怕。OK， 可以，我收下一个好了，这边收掉。啊，中国台太大了，来，这次有了，我来帮忙。我没有，你还要派武装是吗？不用紧，不用紧，不用紧。有大妈还有他就可以了吗？大妈留着大招先，留着大招先，没问题的，留着个大招先。来，大招开，抓个奶妈出来，还要挡，还要挡，可以漂亮，我配合。你看这种，对啊，刚刚我以为那个大字大字的奶妈会挡下我了，结果没有，没有，出来了吧？你先先，带他去旅行，没问题。我大招，难道又是校长？难道又？对了，我就是校长，可以了。我想要带你去，哎呦，这边错两个，没有，一直拿球说，哦，我放拿球踢吧。对啊，哦。这个小巴迪说好来了，小巴迪，牛哥在旁边，可以，牛哥在旁边，牛哥我来吧，要小心啊，不懂他在什么地方啊，牛哥他错了，我要在那边啊，喂，牛哥，嗨哥，他生气你啊，你看不到我，我生气你，哦，原来他讲，我看到他讲吗？啊看到他了，现在输脚就是他了，掏出吧，来吧来吧，去右边口吧，哦，到了，来吧，他错。哎，这个地方是什么地方呢？是个乌鸦的地方哦，乌鸦的地盘，乌鸦的地盘哦，手很长哦，这个乌鸦没有奶吗？目前看不到乌鸦，目前看不到乌鸦。哎，可以他少一发攻击来，可以来起打死啊 ！OK， 干掉了。哎呦呦，发个子弹会少的呢？他是回弹最快的人来的哦。但是刚是少一发，还是少一发？来开乌鸦，你要跳吗？乌鸦进了。哎呀，你要跳起来了。我要丢中间了，这边赚了，就对了，过去，喂，哇，开开，哇，推推推，哦，踢走踢走，踢不动踢不动，没有问题啊。法兰克来到那个尴尬的位置啊，爆墙了进球，没有办法，炸，哦哦哦，我还打了他一下，还好还好，没问题，只能这样，没问题。可怕的法兰克有来，哎呀，一个人都没有啊，没有抓到，没有抓到。你这个法兰克皮呀、啊，对我们法兰克奇奇怪怪的，可以，没问题。2-2，2-2，好像有，好像有啊！哎，漂亮，不懂会你走，我再走上去，自己的动作自己来，太炫。咦，完了吧？完了喽，你还想要看啊？对啊，我还想要再看啊。要怎么做呢？讲究要订阅我们黑兄弟的频道了。我们黑兄弟的频道呢，将会在每逢135晚上7点上传新的影片。那我们就下部影片再见，拜拜。